各位来宾，大家好，我是宁翔科技总经理黄曼美。那今天我来报告的是温柔的氢能量。今天报告大纲大概是第一个是介绍一下绿色氢的定义，接下来绿色氢目前商业化的情况，以及生物氢能，最后是来结论跟展望。先来介绍一下我们公司哦，我们的企业精神分别是创新、效率以及永续。在创新部分呢，我们一直希望可以达到环境友善、能源永续的目标，所以我们积极开发了一些技术。那我举出了三个比较关键的技术。第一个是高效率污泥干燥技术，我们利用机器挤压污泥的间隙水，然后再用双螺杆的干燥污泥干燥，快速的干燥污泥。然后第二个生质颗粒燃料，利用干燥后的污泥，它本身的热值在浮以废弃的太空包，制成生质颗粒燃料，不但可以用来就是燃烧，也可以发电。接下来生物产氢技术是因为着眼于未来氢世代的那个问题。我们知道大部分的氢99%都是来自于石油裂解的副产物。那在以后呢，石油没有的时候，那再生能这个就是可以一个取代能源的一个方法。所以我们利用生物产氢技术，就是利用生物技术，然后把挑选出优势的菌种，然后再调配它的环境参数，以产出大量的氢气，以供后续的氢能使用。那我们知道废水跟废弃物要提高它的处理效能，并可以有效的减少，就是让它可以快速的话，我们第一个是沼气除化，我们有自己研发的沼气除化技术，可以将沼气除化到90%的甲烷来替代天然气。那接下来它的沼气不但可以用来发电，还可以当绿电供家庭跟工厂使用。就像 AI 优化技术呢，它可以最佳化再调整废水处理的程序。那能源永续呢，不再是一个梦想，宁翔科技正一步一步的在落实这个目标。我们利用处理干燥，也就处理废那个污泥，它所产利用废水系统产生沼电那个沼气，然后用它来干燥污泥，再回去干燥它的污泥。那这样不但可以减少就是能源的耗费，甚至可以进一步的，我们就可以减少那些污泥它的那些处理大量掩埋的问题。那我们知道工业的有机污泥大部分以前都是热处理或是掩埋，可是我们可以把它拿来干燥成含水率大概25%，然后再来做成生质颗粒燃料，再来发电。那接下来酒糟部分呢？以前酒糟是废弃物，那我们也正在研发，再把它拿来制成离饲料。再换个角度思考，就算是废水也可以发光发热，人也是一样，不要小看自己。在某个特定时刻呢，我们就是一个关键的重要人物，这个跟大家分享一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绿色氢的定义哦。刚那个副组长有讲到，我们知道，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张是成功大学吴明勋教授他整理出来的一张图片哦。这从氢的来源，我们可以分成绿氢、灰氢、蓝氢跟棕氢。那绿氢是由再生能源电解水得到的，那它的那个碳排也是最低的。那接下来灰氢呢是天然气蒸汽重组产生，然后棕氢呢是由煤气化产生的。那中间在这个天然气蒸汽重组跟煤气化的这个过程，我们经由碳捕捉跟封存，它会产生蓝氢。那灰氢它的碳排也是比较高，中氢比灰氢还低一点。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温柔的氢，就我所指的温柔的氢就是绿色的氢。那我们知道它是使用再生能源绿来产制的氢气。那现在我们一般大部分是用太阳能或是风能，它剩下的那些能源来电解氢，然后它是使用可再生能源，另外一种是用可再生料源来产制的氢气，就是生物产氢。那这个比较符合循环经济，所以生物产氢是最温柔的氢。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绿色氢它的商业情况哦。我们知道在绿色氢里面，其实水解氢比较占多数，但是水解氢它占总氢产量的1%而已，所以我们可以知道，水解氢目前还算是一个初创期，但是它的潜力无穷，目前已经有10个国家已经上路了。
就包括澳洲啊、加拿大、大陆啊、法国、德国这些。那氯氢的价格，我们从 EIA 就是 IEA 世界能源总署，它的那个能源总署，它2018年的数据推估，它制造价格大概是，每公斤的氢气3块到7块5美元。那我们可以知道，其实它比蒸汽甲烷重组的价格偏高，所以大家都认为说，其实它是不划算的。但是随着能源它的那个政策开始调之后，这氯氢的价格，它在2050年可能就降至到1块5美元，甚至还会达到每公斤的氢气1块钱。这时候它跟天然气就具有竞争力了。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水解氢装置容量。我们可以看到，从2000年到2019年，它本来是253兆瓦，到2020年到2050年间，我们上升到3205兆瓦。短短这几年间，它就扩展了大概12倍之多。我们来看一下，在欧洲依靠绿色氢走向零碳排的目标，近几年来非常的热门，大家都在研究这个。那他们也针对这个绿色氢的路径，讲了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从2020年到2024年，他们要量产绿色氢气达100万吨。他们的策略目标呢是，每年大概建造至少6吉瓦的再生能源水解氢装置，制氢装置。那在2025年到2030年间呢，它的策略目标大概建制至少40吉瓦的再生水解制氢装置，然后它的产量呢达到1000万公吨。所以我们知道，在2030年呢，绿色氢它广泛的应用。那甚至可能就是越来越多人使用，甚至把没有办法解决的碳排的问题都用这个方式。所以我们知道，它在欧盟它达到绿色氢的氢气策略，它的执行策略跟方案呢，它主要是发展由风力跟太阳能制造的再生氢气，可再生氢气。那执行方案它是由大型的水解制氢厂及相连的风力啊、太阳能运输、分配、储存这些，然后它建立一个供应链，希望大家一起合作。我们知道，在日本、澳洲，那2030年，它会建立一个商业化的国际液态氮供应链。那发电将达到1吉瓦，那它的氢气燃料电子汽车将会达到80万部。在2050年呢，它的氢气发电量就会达到15到30吉瓦，甚至我们能取代天然气发电。这是刚刚副所长也有讲到日本氢能的发展。我们知道，日本其实在氢的应用方面，他们是非常的积极。因为在这个图片是2020年3月，他们成立了一个在福岛，用一个20兆瓦的太阳能板加上10兆瓦的电解槽，然后花了200亿日元去建造的一个厂。它是达到每2030年每年使用30万吨氢气为目标。所以我们知道，其实他们日本在氢的这一块，他们是很积极。那台湾呢？刚刚有副所长也提到了，那其实我觉得政策的配套跟一些政策的配套，还有地基市场的诱因，就应该其实要配合上。那可能鼓励大家去研究这一块。那目前我们氢气的制造，当然也仰赖德国跟法国外商的技术为主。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生物氢，因为我们比较着重在生物氢哦。你知道为什么是生物氢？刚刚已经讲过了，其实电解水这些可能就是它是一部分，但是生物方法去制氢，它是用微生物然后去产生氢气。那这种方式其实它是耗费能源是很少的，然后对环境也比较友善。最主要它是用一些有机废弃物来当料源，所以我们也可以兼具环保，可以做它的循环经济。那我们知道国际上重要的生物氢能的大概有这三个，我挑这三个 IEA HIA 它是国际能源总署的国际能源氢能，它的一个那个，它这个时间也是最久，大概有30年的历史。那他们一直希望说，从制氢目标制氢、除氢、能源转换，一直到氢能安全等等。那接下来下一个是 IHE Biohydrogen Division， 那这个他们是希望以后可以达到人类用洁净能源目标。
那接下来这个亚洲生物氢能联盟，亚洲生物氢能联盟它大概是主要是亚洲地区的，那它国家大概就是台湾、大陆，然后日本、韩国、泰国、马来西亚，然后印尼跟印度等等。那它这个秘书处就设在我们台湾逢甲大学。我说我们知道，以生物氢来讲，其实按发酵生物氢它是有潜力，而且它是未来绿色经济主要的资金。我们知道在这个中间这个生物产这个按发酵，它其实它是一个主要的生物氢的一个技术。那我们知道生物氢它是产业中很比较，你只要放在那边它按发酵它就可以产制，那是一个是很好的。那大家只要有兴趣可以去看台大李笃中教授他的这一篇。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生物产氢的技术大概分为这几类。我们知道在从2015年到2018年它的变化，按发酵大概都占大概 50%， 那接下来是光合发酵，光合发酵大概占 30%， 那光发酵跟微生物电解大概各占 10%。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按发酵它的发酵原理，有一些复杂的有机物，然后 经过水解之后，然后会产生一些糖啊、ammonia 那个这些东西之后，经过酸化，然后挥发酸、醇类、氢气跟二氧化碳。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氢拿出来用。那接下来只要再继续让它甲烷化的话，就可以有氢气跟二氧化碳。那我们来看一下传统的液氧发酵的方式哦。有传统液氧方式，就是农业废弃物、工业废水或者是厨余这些料理放进去之后，然后它会产生一些各种的酸啊那些东西，然后经过甲烷之后出来之后产生。那其实这个假设说你甲烷没有把它弄好的话，它也是一个温室效应的问题。所以就有两阶段的产氢跟产甲烷。那这时候也是一样，第一我们也是把这些废弃物料理放进去之后呢，先把氢拿出来用，再把剩余的酸再放为第二个发酵槽，那这时候就会有甲烷，那你就可以拿到氢之后也可以拿到甲烷。那这种方式其实它的热能大概比传统高16%到23%。那这个是在逢甲大学它2007年那个经济部能源这边它有补助一个计划案。那这里它就是将基质槽加上营养源打到混合槽，然后调配适合的那个浓度之后到产氢发酵槽。那到产氢发酵槽之后呢，它经过我们大概设在 pH 值5.5到6，然后它的温度大概是35度，然后再经过气体分离槽。那这时候气体分离槽之后，我们只要把压力加到100公斤，它的二氧化碳就会液化。那这个二氧化碳可以供微藻去养微藻，然后减碳。另外的氢气呢，我们就拿来当加气站，可以做燃料电池。那这个就是在逢甲大学，那这是林秋玉讲座教授，那我现在也是在他那边攻读博士。那这个是跟亚洲氢能公司合作的一台氢能车，那不要看它小小的一台，他们当初我们在那个旧水南机场，他跑的时候大概时速可以到55公里，那个蔡英文总统也有去开过。可以看到逢甲他也发展出几个，第一个是实验级的氢甲烷生产系统，那这个系统是在实验室的，那它可以调配各种不同遇到不同的料源，调配不同的环境参数，所以去做研究。那接下来是模厂级的 pilot 系统，那这个可以拖到工厂里面，然后利用工厂的废水就开始去试干看，对，操作给他们看。那这个对推动磁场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那最后这一个是在维大利哦，它有一个商转的产氢产甲烷系统。你再看逢甲大学，它在氢甲烷系统的应用，它还有在新核心，这是应用在畜牧业的。
那它一个产青草有60米立方，浇完草是600米立方，所以它的水利停留时间呢，产青跟产浇之下，浇完的停留时间大概是产青的10倍。这大概刚刚的介绍大概是这样子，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结论。目前大概有10个绿青技术领先国家，刚刚已经提过了。那在欧盟2020年7月8号，它有一个绿色有一个氢气策略，它确认绿色氢就是一个石化燃料之后的替代燃料。所以我们刚刚已经讲过，其实它是绿色氢为储存和释放能量的一个媒介，那主要是风力跟太阳能电力制造。所以我们知道厌氧发酵它其实是绿色氢气它主要制造的方法。那在逢甲大学，它的生物产氢的效率是领先我们世界的。所以那时候那个秘书处甚至 APEC， 它第一个在台湾成立的一个先进技术中心就是在逢甲大学。哦，那绿色氢跟甲生物绿色的生物氢加绿色的生物甲烷，它就会变成绿色氢甲烷气。那这个其实我们在台湾它有一个改良式的引擎可以用在摩托车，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其实台湾一个还不错的技术。那以未来氢能它的展望，我们可以分成3点哦。第一个是利用低温电浆重组生物甲烷气，那这个可以有效的降低成本。第二个是与刚刚说的与甲烷混合变成绿色生殖氢烷气，那这个就是刚刚说那个改良式的引擎。接下来第三个，它是使用我们那些农业废弃物为料的，就是你主要的鸡粪啊、猪粪啊、棕榈油渣啊，还有一些咖啡渣下去做的，所以它其实是最符合这个我们说的循环经济。所以我认为为什么会讲温柔的氢能量？所谓温柔氢能量就是生物产氢，因为它虽然我们看起来它目前不是大众，但是它却是一个不可或缺的一股力量。那这是我今天的分享，那大家这是我们那个公司的一个 email， 有问题的话可以大家一起讨论，谢谢。谢谢王美静的分享。